锵锵三人行，今天啊，趁着文道还在，咱趁着王老师还在，咱赶上再露一集啊，因为觉得读的闲书太多了，这说起来滔滔不绝的。王老师，不是闲书，我都当正经历史看的，因为我那时候我比较喜欢看历史书，看历史人物的回忆录，我觉得比小说好看，是吧？戏剧性也足够。而且他就是他讲起来啊，人家说他能把看过的这些书啊都融会贯通，而且我就觉得这个口腔快感，这真是说话能把自个儿给说嗨了的。这个嗨，聊天嘛，你总得，我是一个其实要在争这口头上要争一个上风的人，我是一个，其实说起来我不认为这是正常。你说前两天录那个，对，我回去看了一下，我其实特别不喜欢自己。为什么呢？我觉得我真有脾气。比如说你见过我痞子气啊，人家说我痞子没说错，老实讲啊，就咱可以心平气和讲，我真的是痞，我不喜欢这样，因为我小时候不是这样。哦，我小时候因为我那天我跟叶静聊天，就我们小时候帮我哥哥，但我一聊这太有点激动了，就不能聊了。我小时候是一个特别和气的人。所以我在生活里和朋友都是很和气，现在看其实交往很和气啊。但是你看我一说话的时候，朋友在我看电视，因为我很少照镜子看自己说话的时候什么样。我一看我这摇头摆尾的，有点讨厌。说实在的，为什么呢？其实我觉得你是不喜欢这种痞子气，还是？对，我不喜欢，我愿意像你这样。这个我他这个我自己在底下看电视上的我也臊得慌，也不好意思。你还好，我呢有点他们假装是真性情，其实是肆无忌惮。但是因为实际上你面对的观众不一定，为什么我不爱出来，有时候不爱聊天，你面对观众千差万别，很多人很狭隘，你何必刺激他呢？我也愿意那种就是非常有条理的讲话，但是因为我长大碰到的环境都是没有，你想好好讲话没有这机会，你要么就压倒他，你要么就没你说话的机会，非得灭了他才行。也不说灭了他你才能把发言讲完，因为你在讲话老是讲说你不许说话，你站起来，人只能尽快说完。一句话你要用三倍的力量来说，所以这是我跟你说一个战斗的时代，那种长大的，你看好像台港人说话都觉得心平气和的，对对对，犯不着那样。那个台湾那郝明义先生你认识吗？我认识，他是做我的出版商的。他我跟他接触的时候，他给我一个特别大的心理震撼，就是台湾的文化人有那种老文人，就像咱们那天说，对对对，那个平和气，对，他们就是韩战时候被驱逐回来的华侨。说韩国文化产品要占到中国的10%，就是说韩流啊这种电视剧的这种输入。没戏，小国寡民永远没戏。我认为中华民族的那个文化复兴会起来，因为现在有迹象。你比如说出了好多70年代的画家小孩儿，前鲁豫那个节目，鲁豫那个节目越做越好，他介绍了一批画的真好，比方力钧他们好。已经开始这个复兴的迹象吧。我原来其实悲观，比较估计比较悲观。我认为中国那文这北京以北京为中心的大陆这个共和国文化啊，在80年代喷发到90年代，基本就进入低谷了。你比如说大家都失去创造力了，崔健从音乐啊到美术上都不行了，电影上第5代第6代迅速的锋芒就退去了，变成行活了出了。现在你看导演得出新人了，那个什么刘奋斗啊，叶京啊，叶京一定能拍10年好电影。就他我跟你讲那故事，我和叶京都聊哭了，我们觉得我们真是坏人。我还有印象，就是那个夜猫的，他们把一条狗吊，一个狼狗吊在树上，扒皮扒一半儿。结果那个只要我们大人下班，就他爸爸还有那个英国短毛犬那个江海那个他爸爸，他们都是打小孩打得特别厉害的大人。我们院那大人全是军人嘛，经常在院里打孩子打得一塌糊涂，就我们就在底下喊不许打人，要文斗不要武斗。完后底下喊着就大人就跑。那个打人打最狠的是后来当过武警司令的叫李玲。他是住在叶京他们家楼上，那人叫李刚，武警的第一任司令。他们家打孩子打得太狠了。就是、是是是，那时候我就说的家庭说的这狗啊，怎么会扒了一扒一半儿？这我正好下午一出来看，三个孩子在那扒狗，三个大人追着孩子打。后来我就不再记得任何事儿了。叶京告诉我说，那狗是一条有战功的老狗，当年在边防军，大概是在边防的军队里服役了很多年，最后退休在警卫医师。天哪！所以大家都认识这条狗，是一条战功卓著的老狗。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您听我说啊，后来他退休的时候，这个养狗这个老人呢，就他的主人呢，到海军办事儿，就从警卫医师呢走到我们军部，又从海军进了海军了。这狗呢，因为他是个退休的老狗，也没人看着，他就顺着这主人的脚印儿，一路从翠湖路商场进了我们院。我们院警卫战士都认识他，就让他进来了。走到这小绿门这儿是海军站岗。就被我们院小孩发现了，
这小孩就开始捉这狗，这狗是绝对不咬人的，它是被训练好，它是跟军人一起服役的嘛，你怎么动它都不会咬，所以你怎么动它都行。这个小孩不懂事儿，你看我们是那种人，我跟你说是毛绒婴儿，残忍极了，就把这狗吊起来给吊死，这狗临死都没吭一声。哎呦，他这让我想起啊，那个是太惨了。完了，他们呢就拿小的水果刀、铅笔刀就开始扒这皮，扒不人警卫室找来了，拿了一堆军功章。哎呦，说的这是我们老首长，残杀了一革命英雄，残杀了一革命英雄，本来是人家是光荣退休了。最后把小孩当然暴打一顿，但是杀狗的小孩都是家里打的最厉害的。魏梦说打孩子是犯罪，打孩子是严重的犯罪。是，没错。我们那个时候啊，也我有时候想起来自己，你听这狗的下场啊，到晚上了，打完孩子了，夜惊跑到我们西门看门的贾老头，看他那喝酒呢，炖着这锅狗肉。哎呦，我们小时候啊有这个记忆，后来想起来就不敢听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别再讲了，再讲我受不了了。而且还有逮猫打猫。嗯，吃猫肉是是是，那个时候我跟我哥就把狗堵院里，俩人拿那个带刺儿的那种棒子，哎，那个时候知道什么叫狗急跳墙，啪堵着打，最后这狗看没蹭一下就上去了。是，然后我记得那时候那种残忍呢，我拿那台灯把那电线剪断，劈出两个电线就电那个小昆虫，一电嘣呀，活活就给烧死。我跟你说，我就记得有一年冬天，我记得是有个流浪猫，我们捡着完，我给它喝一瓶牛奶，我们院一大一军医出来说。把骂了一顿，说什么人都没奶喝，你们给猫喝什么的，帮给猫给踢死了。然后就他们把我们骂了一顿，就是他说一我们一家那家人打他们家专门弄一猫笼子逮野猫，有一次野猫进来以后在屋里满屋跑没逮着，俩小孩拿菜刀就给那野猫活活给砍死了。还闻到香港小孩小时候，不，我在台湾嘛，那时候小时候我也很残忍。小时候在台湾的时候，我常常因为我很小，我就很懂得制作标本，我喜欢做标本。他是对科学怪人的残忍，对，我是做昆虫标本，后来开始做蛇的标本，我会逮蛇。嗯，那么当时呢，做着做着标本呢，就开始越来越有这种残忍的天性，比如说抓了一堆同类的昆虫回来。我只要一只做标本就够，那么其他的我用各种方法去折磨他们，用大头钉钉进去，然后把个青蛙的内脏挖出来丢到女生书包里头。那么后来我长大之后啊，就到我那时候什么残忍事都干过，对着小动物啊小昆虫。到了中学的时候啊，就特别后悔，特别后悔。就我真的觉得小孩是什么，第一，如果你小时候被一个很高压的环境去教育你的话，你的那种暴力倾向特别强。但是就算不是高压的环境啊，小孩本来就有残忍的天性。是是是，小时候那你记我怎么理解？我认为人是条件反射动物。对，你怎么对他，他就怎么对你。对，你合法对他，你暴力对他，对他就暴力对你。老实讲，我认为中华民族是蒙昧民族。你看于丹特别明显，还吹牛的，他中华民族还生活在神话民族阶段呢，他没有进入到理性阶段。历史上这些东西全是神话，没一样是真的。神话民族是早史前民族才这样呢，所以我认为中华民族非常蒙昧在这些事情上。你下面该进入理性了。嗯，你比如说，我认为武侠和裹小脚、留辫子、就缠足和部分中药巫术是一回事儿。你拿武侠吹什么牛？但是你们练什么呀？就是说，你作为个人。你个人喜欢武侠可以，你别把它，你玩过剑吗？玩剑者必死于剑下，谁说的？上帝说的。你在那聊什么什么剑气呀、啊？不爱武侠就不懂诗，诗跟那是一回事儿吗？对对对，我觉得武侠是什么呢？你比如说像金庸啊，嗯，金庸，我觉得他的我会这么看，我觉得金庸他因为太畅销，影响力太大，根据他改编的电视剧电影太多。结果使得一整代的两岸三地的中国人啊，都莫名其妙的学了一套武侠的话语，用武侠的说话方法来日常沟通。你有没有发现？比如说学术界，那是他们，我没有。对，而且我觉得剑客就是扯淡。嗯，荆轲牛嘛，一个刺客，他燕菜子咱什么下场啊？嗯，你什么冯逍遥艺术家？你见了秦始皇你怎么不哆嗦了？我觉得就咱刚才说李陵，我认为大英雄是李陵。哎，李陵就是那李陵碑的、那个。李陵碑，他是李陵和苏武，那个、他是我们汉武帝飞将军李广的孙子。对，自牧了5000士卒出塞打匈奴，北击匈奴。但是那时候那个大将军李广利，不支援他，结果他被10万匈奴骑兵围了，围在身上把箭射光了。这时候匈奴就说的，
你要么投降，你要么投降，你要不然就死。你五千是步兵嘛？嗯嗯。你让你说你让他当烈士吗？结果李陵说，我投降俩条件：第一，让我这五千士兵回到汉关之内；第二，我永远不对汉朝作战。嗯，你答应这两条，我就投降。嗯，匈奴很大方，行。完了就把公主嫁给他，他变成左贤王是右贤王，他变成王了。对，嗯，这时候不是苏武又来了吗？就被摁那儿了，摁到后备架活牧羊。李陵老去看他，你看那个有一个本《古诗源》，你看过没有？清朝人编的。对，他和苏武他们俩经常对，就汉武帝就说你还是叛将，等于是中国历史上所谓第一个汉奸了，就把他们全家杀了。嗯，杀完以后呢，他说李陵就太伤心了。到后来19年以后，汉武帝死了以后，那个昭帝继位。就是苏武就可以回家了，他就送别苏武的时候，起来就舞，那时候人起来就唱歌，连舞带唱，叫“敬万里兮渡沙漠，为君将兮奋匈奴，路穷绝兮失任摧，世纵灭兮名已愧”。那字儿我不太，这个软字旁加一个“贵”，就是名已经没有了。老母不在，欲将报恩，安何归？永远不入汉朝。你别给我装孙子了，这你他妈我为你打仗被俘，美国将军嘛是吧？就是这样的嘛。我为了保全士卒性命，我不惜身败名裂，你给我全家杀了，你太装孙子了吧？而且那时候司马迁就是为了他，对啊，司马迁为了他说情给受了宫刑了。对，所以啊，你看最近杂志上还登嘛，就说汉武大帝现在不是新拍那电视剧嘛？实际上上个世纪80年代也有一个电视剧叫《汉武帝》，同样一段情节的处理啊，就一开头80年代那一版呢。这汉武帝跟这个司马迁讲，就是我这个普天之下只有你一个人精神上不肯臣服于我，我钦佩你。但是到最新的这个汉武大帝呢，同样是这个情节，变成司马迁在汉武帝面前啊磕头如捣蒜。你别看电视剧，小文电视剧老扯淡，你就看《资治通鉴》就完了。伴君如伴虎说的就是汉武帝。汉武帝是一个祸国殃民的人，说实在的，他那一战北击完匈奴，国家国力损耗减半，造成五胡乱中华的整个一祸源。没错，你说于丹，我昨天看他《鲁豫有约》，他说什么李白什么三分剑气七分月光，你拿一40倍望远镜，于丹，你去看看月亮是什么，那就是一块板砖，什么七分月光，而且什么吐出半个盛唐，盛唐人民多痛苦啊！嗯，当兵要当一辈子兵，南京全部打仗去了，装备、粮食都是自己背着出去打的，去所以当兵是很惨的事，而当几十年的是。唐朝的诗，说实在，李白的诗都有点轻飘。你看看边塞诗，鲁伯那“大雪满弓刀，山岳夜遁逃”，那背美就美人帐前幽歌舞，将士什么什么的那。这你能拼一单？咱们去一下广告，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哎，文道，对，因为刚刚讲那个，我想起来，就是最近几年啊，讲这种什么这个大帝那个大帝，首先有问题就是这个名字，什么帝就什么帝，为什么都变成了大帝？你看这种加上个大字，对这种好大喜功的、喜欢征伐的皇帝的那种由衷的崇拜、那种崇敬，虽然这个电视剧有时候也会讽刺他们啊，也会说他们晚年怎么昏庸了、啊，如何说，但基本上价值是肯定的。我记得小时候读历史啊。读的都是很歪曲的，比如说历史上或者是文学上面教，就说南宋怎么样偏安，怎么样积弱，只守住半壁江山。后来你再看更多的书，你才发现南宋是多好的一个时代，老百姓生活很安详的。哎，你要说起这个，你对秦始皇怎么看？现在都聊秦始皇。我觉得秦始皇是心里有问题的人。你看他从小在外头做人质，他没有过家庭温暖，他妈和吕不韦这关系让他受了很大屈辱。所以他长得是，他相由心生，他长得历史上说他长得非常难看，就是那个叫他内心欲聊还是未聊啊？就说什么样的眼睛？据郭沫若分析，鸡胸是有某种病。他本身相貌不行，豺狼一样的声音，虎狼之心。而且他是在那么屈辱位上，包括那个赵姬后来那个嫪毐，嫪毐，他太丢人了。他作为帝王，所以他跟我一样是攻击性人格，是那种有仇必报，有仇必报，而且有十倍报你、就是这样。所以历史上这些东西，你别说日本人屠城，连李世民都当年屠过赵县。嗯，那时候所以他们都太残忍了。嗯，这残忍但是会报应的。所以秦始皇他，当然我认为他焚书坑儒做的是有道理的。
啊？为什么？他是反这四百个儒生太讨厌了，叫妄议朝政，谬托清高，就跟东林党人是一回事嘛，就你们高尚，他把人分成君子和小人，我们是对的，你们全是错，从此就分成差别了。什么君子和小人呢？大家都是人民嘛，你变成一个，你们他朋比为奸，互相吹捧。这个妄议朝政，他当时说这个焚书坑儒啊，有个由头，就有一大臣，秦朝是这个郡县制了，就在之前都贵族子弟对分封嘛，焚书不对，坑儒，当时比他那个坑儒，我认为还很轻，四百人呢。比如说，你说现在有的时候咱讨论起来也是说，好多电影电视剧里，比如讲秦始皇，有的人就批评说你这是政治反动啊，你这崇拜权力嘛。但是也有的人说历史上到底秦始皇是个什么样，这还有争议。他是开了一代暴君，就是他是完全是个暴君，没什么说的。你比如说像谭嗣同说，其实中国两千年实行的都是秦政，是对对，像咱们现在分省，当年他就是郡县制，是他改的吗？包括统一文字，他就变成中央集权了嘛？你最后所有历代统治就为了维持这么一大国，修长城绝对是坏事啊！对，你劳民伤财啊！对，那时候他也鸡匈奴，就不停的扩张，不停的打仗，而且秦法之苛刻。对，就陈胜吴广为什么起义啊？就是你到那儿无期不到，全家都杀。对，没错。所以我说啊，这个过去这个中国历史，包括现在有些人的解读啊，都是那种特别拿人民不当人的时候，特别残暴，死人无数的时候，反倒说这是我中华大帝国最扩张、最牛。你国家、国家的，你国家的内容是什么？是人民，人民的幸福，我认为高于国家的所谓。我就觉得是，是吧？不过当然有时候看历史得这样看，就是说你这个人。当然现在很多人会为他辩解，就说哎，他立下了什么样的功劳，如何如何，比如说成吉思汗啊，说成吉思汗如果没有蒙古铁骑的话呢，那么现在中西交流呢当年不会那么早开始，比如说印刷术、造纸术传不到欧洲去，火药去不到欧洲，对，没错。但是这个人他的为人，他当时伤害了什么，成就什么，这是一回事。他在历史上因为后来的历史发展使得他做的事情产生了什么影响，那是另一回事儿。就我们不能够用偏废任何一条， 对， 对，两个都要提，没错。比如说你统一中国是功劳，你修苛政，苛政猛于虎也是事儿，你不能一面倒的把它绝对化，对，说他要么好要么坏，不是，他是又好又坏，又好又坏。对，咱这么说吧，今儿来一秦始皇谁受得了？绝对起义，凭什么呀你？陈胜吴广都出来了，咱们去一下广告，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你就咱所以现在有的小孩看电视就问他爸，就是说要是那个古代那皇帝都那么好，清朝那皇帝都那么牛，那干嘛孙中山还闹革命要把他给推翻了？我告诉你，儒家但凡有道理，中国不会百年积弱。哎，他是有名的反儒的。当然你把中国搞成这样，为什么搞成这样？为什么变法呀？都是因为你们搞错了，你们搞的等级制把中国搞成这德行，统治者只是压迫人民。包括诗，我特别喜欢那个诗，过去人民不是这样，不是大家只求科举，只要发达，只要成功的。就是那个，就是汉以前的诗特别好，有一个女的诗，跟你们凤凰有点关。她是宋王，她丈夫在宋王底下做事儿，她长得特别漂亮，后来宋王就把她丈夫抓了，说你媳妇来。这女的去了以后，她媳妇做一首什么诗？南山有鸟，北山张罗，鸟自高飞，罗当奈何，鸟雀双飞，不乐凤凰，欠是庶人，不乐宋王。呵，一根绳子上吊了。而给她丈夫写了首诗，写着起雨阴阴，河大水深，日出当心。宋王看不明白了，什么意思啊？他怎么说死志也，他那河日出当心什么，明天太阳出来代表我的心，什么月亮代表我的心呢？那个时候有这种硬骨头。当然了，那时候是叫这还有首三秦民谣，那时候秦始皇以前叫武功太白去天三百，孤云两脚去天一卧，鸟龙黄金子午山水险阻，鸟龙蛇盘誓与天通。多牛逼啊这个。所以啊，他说这个要叫我觉得一样的，我觉得儒家呀其实也是有好有坏。坏处居多，在中国当作政治实行，当作一种学说可以，当作修身养道可以，当作一种政治学说。汉武帝为什么独尊儒术啊？因为国家乱套了已经，你那时候必须拿这套，它是一套管人的，君君臣臣父父子子。
把它分了等了。我不知道是不是跟儒家有关系啊，但是我就觉得啊，常常有的时候就一个中国人长大呀，我自己有时候这种感觉，就是在某些权威面前、偶像面前、官员面前，膝盖真是膝盖有点哆嗦。他长期给你搞这个社会暗示吗？对，真是这种，有的时候自己死扛，但是都是哆嗦。但我觉得比较悲惨是什么？儒家本来啊，他有一个批判面，就儒家这个太大太复杂了，里面很多人他有批判一面，但那一面总是被压抑的。你比如说，我举个例子，像儒家在某些时代，他会有些知识分子出来跟皇帝讲天道。讲天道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在你皇帝之上还有个更高的道，那个道你是会规约你的，他会管你的，然后你做事要符合天道。比如说讲历史啊，儒家特别相信史官的作用嘛。理论上讲啊，理论上皇朝内部各朝啊都有个规矩，什么规矩呢？就是各个朝代的史官，他比如说看到什么都记录下来，这叫实录嘛，对不对？这实录是当朝皇帝不能看的，他不能去碰，因为他不能看你怎么写我啊，我不能改啊。那么这个作用呢，就是让这个皇帝你要谨言慎行，要不然历史将来会裁判你。但是呢，通常都没人管这个，这理论理想这个是。本身了，楚遂良就是史官出身，对，没错。但是最终证明还是得靠制度，不能依赖某一个明君呢，是吧？你不能让昏君怎么办呢？对啊，他是多数，因为他不是选择，他是生嘛。对。你万一这一炮打歪了，你怎么办呢？而且多数是昏君，对，多数是昏君啊。所以，所以这个，我觉得儒家他的这个批判面，他为什么过去一直被压抑？然后，所以我觉得现在很多人说重新重唱儒学什么，我就要很小心。小心，你讲儒学的什么东西呢？而且后来我也就是给晃了范儿的，你妈有，比如说是什么仁义礼智信，我曾经觉得很好，可是我后来想。美国也是仁义礼智信呢，他不用，他不是说就是真理，不见得谁都可能说出真理啊，对吧？他不见得说是因为他有些话是明显错，什么君子小于义，小于小于义，你们什么时候小于过义啊？义是什么呀？是不是人民的利益？还是利益吧？你别把自己给自己吹什么牛逼，主要是太多事大，你可能就把面具揭开了，露出你这根就是王大命给他。